大家好，我是花99。今天我们一起来画这个小鸭子。那在我们平时创作的时候，假如说你有2个小时来绘制这幅图，那其实你就应该花2个小时更多的时间去寻找这幅画的一个思路。那我就是翻阅了非常多的这个鸭子啊，然后我定位了这个鸭子作为我的一个主形象。但是呢，鸭子有个缺点，就是一个是这个手这个地方，我不想要这个手。那其实这个改起来倒还好啊，我们只要说将这个鸭子的屁股大概是这样子，就是下来就可以了。然后接下来就是这个鸭子它没有脚，对吧？那没有脚呢，我们就要想2个问题。第一个，你可以让它在水上待着，但是整个这个景啊，就是你要去看一看一个水景，你能不能找到一个合适的参考。但其实在水上待着，最后我们还是要这样把这个脚丫子绘制出来的，对不对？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去找脚。那后来我就看到了这一幅图，然后我呢就把这个脚弄下来，然后放到了这个上面去试一下。就还好哈，这样看上去是不是还好？然后我们可以让这个到时候让这个鸭子挡住一部分这个脚丫子就行了，对不对？然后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去找背景，然后到背景的时候，我就看到了这幅图。这幅图，哎，我觉得它这个背景内容比较丰富，我基本上就是按照这样的一个去布局的。但是整个这个房子啊，我觉得它太抢眼了，后期我还是不要去画。接下来最后是我画到了最后，我觉得这个鸭子它还应该再多一点东西，所以我又看到了这个，就给它一个装饰嘛，把这个帽子我们弄下来，然后放到我们这个鸭子上。去看一下，还是很合适的，对吧？所以最后我们整体的这个鸭子定位就是按照这个型儿去走了。草图我画的非常潦草啊，就大概定了一下型。那接下来我们还是现在画背景，先用的是尼可滚动这个笔刷，我们选择一个就是大地的这种就是有点发橙的这种土黄色。然后你可以在大地的里面就是来一些色彩变化。好，然后我们可以用一个亮一点的黄，小一点的笔刷，做一个这个鹿的一个边缘。好，然后接下来在它的后面，我们用这个绿色把刚才我们说要画的这个草丛给画出来。那这个色彩呢，肯定还是要有变化的。这边也是一样。好，接下来再建一层，我们用一个棕的这个黄色去画这个栅栏，稍微粗一点。然后后面我们先把天空的颜色铺上，蓝色。然后再往浅了刷。天空也要有层次啊，一定要有层次。然后最后呢，就是我们可以随意的画一些这个，就是这种太大了。树之类的，因为到最后整个这一边我们是要给它做一个那个高斯模糊，所以你只要将色彩
表现到位就行，其他的倒没有什么太多的要求。这里底下深一点儿，这个稍微亮一点的。好，哎呦呵，我不小心跟天空画到一起了啊！到时候你们分开层了，然后我们给它做一个高斯模糊。栅栏我们也做一个高斯模糊，但是要稍微的清楚一点。接下来我们来画鸭子，鸭子的固有色还是很好去铺的哈。我们选一个就是这种黄色，然后呢颜色偏淡一点，可以。虽然鸭子是白的，但是画的时候我们不要用白色啊。就是这个问题我们在之前也说过了，如果你要画白色的东西，你尽量能够给它带一点点色儿，它可以是淡的，趋近于白色，但是尽量不要用纯白，因为没有比白更亮的颜色。然后如果你后期假如说给这个毛你要加上一些亮光的话，你该怎么加呢？我们开始一部分一部分的去细化细节。首先我们先从这个嘴巴画起吧，它会相对来说稍微简单一些。我们还是按照参考图的这个嘴巴的这个色彩去走就行。我感觉它的光影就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基本都是从上方来的。它这个底下只有一个结构嘛，会暗一些。然后这边也是有点暗。然后这边是偏亮的，然后包括上面这里，整个这块都是偏亮，那边缘会有一些更亮的地方。它是扁的嘛，它并不是这样一个弧线下来的，整个这个面是就是最靠上的嘛，对吧？所以说在这个转折的这个地方，它会有两个这个亮面出现。这里有个结构，色彩的这个层次一定要拉开，你太相近了的话，这个感觉画的就没意思，很平。这个鼻孔画上，鼻孔是一个深棕这么一个颜色。然后边缘的结构处呢，就是有亮和暗的一个就是交接嘛。我们现在画它这一整个这大块这个身体啊，它会相对简单一点。因为我们现在要添加的是暗部，之前我们在学这个光的时候说过了，暗部呢，你比如说你用一个橙蓝光会比较好，对吧？那我们这次添加暗部呢，就是我希望它也是一个偏这个蓝紫这么一个色彩，整个下面这个区域。然后上面呢，跟白的这个过渡的地方啊，我们可以就是给它加一点点这个蓝绿色，就让这里看上去比较柔和。然后下面这儿，下面这里就是让它红一点，但是也是偏深。它这个有一个地面的一个就是反光出来嘛。
或者是更深的一个地方。然后就是脖子这里，脖子这里它这个首先脑袋跟脖子之间肯定是有一个影子，对吧？我们把这个一圈画出来，然后到嘴这儿呢，嘴在身体上也会留下投影，越靠近的地方会越深。边缘也可以，就是同样添加一些蓝紫色啊，让这个投影的边缘看上去通透一些。我们把这块脑袋这里的给擦掉，然后就是我们后面这个地方也是有投影的。这么一个小三角。接下来我们来画脑袋，咱们先把眼睛给画了。眼睛，我们先找一个这种深的、偏红的这个颜色。好，然后咱可以在边缘就让它更红一些。然后内部就是还是一样的啊，添加一个这种蓝灰色，轻轻的，最后用纯白加一个高光点。眼睛完成之后，我们就来把这个毛色分布一下就可以了。然后首先呢，就我们还是用这个偏紫这么一个颜色啊，它这里可能有点太深，用这个吧。我们看一看它都哪些地方深下去了。首先就是这儿，对吧？然后是我们的这个眼睛这里。好，那这个脸呢就大致完成了。然后接下来它会戴一个帽子嘛，那我们就先把帽子给画出来，找一个偏棕的这么一个色彩。我让它正一点戴啊，它这个有一点歪。首先左边它会亮一些，然后右边呢深一点。帽子这里是有一个结构的，所以这里要深。然后我们新建一层，用一个蓝灰色把它这个装饰画出来。先画一个这个浅咖吧，然后阿尔法锁定它，在里面加一些颜色，格子。最后
后呢，就到了它这个角，这个角呢，也是比较简单，我们只要把这个深浅变化表示出来就行了。那我用一个角给大家做示范，我用右边这个比较大一点的这个角哈。首先就是我们先把它这个该暗的地方铺一下，一个，然后这边到了它中间就是那个蹼，它凹下去的那个地方，对吧？然后这儿也是，这它凹下去的那个地方。你看你这么一铺，是不是结构就出来了？这个鼓包的地儿是亮的，然后这鼓包的地儿，这边不鼓包的地儿是暗的。然后我们用一个就是再深一点的颜色，把这个更深的地方再卡一下。像这个它这里这个蹼它是凹下去的，那整个这里肯定是一个暗的地儿。是不是这一加暗，然后它就凹下去了？你可以再暗一点，这个结构会就更加突出，是吧？下去了，然后这儿也可以再加一点，这边也是一样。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这个东西它亮的地方，你可以给它用一个很亮的在这里提个亮。好了，那这个角就完成了，然后这边也是一样的画法，大家试一下，自己试一下这边。最后就是给我们做一些润色的地方了，比如说第一步，先来加投影，深一点，先沿着角，这个角它是紧贴地面的。所以说呢，影子不要离它太远，颜色太深了。接着我们这一块应该就是都是涂深的。好，然后接下来就是加光了，光的环节绝对是一模一样的。首先我用我用这个添加层，看一下，把我们小鸭子、帽子、脸、身子还有鼻子这里就是嘴这里该受光的地方，给它上一层。然后接下来是暖光，我这里就没有加冷光了，因为我在绘制它整个头，就是身体的这个暗部的时候呢，我用的都是冷色调去画的。好，暖光加好以后，这个是柔光层啊，跟我们之前是一模一样的。然后是添加层，添加层加这些。好啦，那今天这个小鸭子我们就画完了，大家快去试一试吧。